好，今夜不正经，人生放轻松，欢迎大家回到今夜不正经节目。今天跟大家聊天的两位嘉宾啊，是艾瑞和杨天先生。大跟家你好，现在打招呼了。大家好，我是杨天。大家好，我是《今日美政》的作者艾瑞，欢迎大家再次来到我们的节目。自从上次聊完以后啊，我心里有点紧张。我跟两位上海人聊天啊，感觉到这个不一定能聊得过你们啊。但你是得学说上海话是挺难的。学说上海话是非常难，上海话也是我最听不懂的中国方言之一啊，比粤语还要难懂。我的感觉啊，不，那是后话，将来我我们们可再以聊。教你。对，可以教我，可以教我。两位上海人啊，我要对你们表示无限的同情啊。哈哈，我知道你要说啥。知道说啥了吧？这个前段时间啊，因为上海人看我们都是外地人嘛，对吧？这个我们到上海都是怀着崇敬的来学习先进文化、现在学上习海先进生活方式的目的去的。现在好吗？全去国年喊打。我全国喊打，去年一年我上海的朋友变得都气焰没有以前这么嚣张了。是。我认为已经疫情已经结束了，结果好吗？这两天三亚说，哎，又出事了，一个人怎么要扣下8万人在三亚待着？仔细一看，说都是上海人，这让我感到很可怕。今天隆重推出杨天先生，因为他这个经历非常难得，刚从上海回来，他就是上海人。来给我们介绍。我就想知道啊，上海到底发生了什么？首先声明一点啊，英文媒体我是不信的，妖魔化中国他们啊，中文媒体呢，我也不是特别感信，因为我原来就是干这个的嘛，对吧？怎么回事？我们知道。你给我们讲讲上海到底发生了什么？其实这个经历啊，对我来说也是蛮刻骨铭心的。怎么讲呢？大家可能在抖音啊，或者在那个媒体当中看到很多这种非常极端的状况，对吧？这种极端的状况包括说是多少天没吃饭啦，包括说这个被关在铁笼子里面啊，等等等等。应该是说一个人，任何一个人。特别是像上海人，本身很小资，本身他们的很多人的生活就是花前月下啊，那个咖啡馆。法租界的咖啡馆，对吧？在那个时候，忽然他们被通知，他们只能待在自己的家里面，而且不是短短的几天。其实我从这个小区被封住14天以后，当中有一个短暂的半天的放出来。再到最后漫长时间的这个封在小区里面，这个在整整大概差不多有2个月左右的时间。哦，天哪，所以两说个月在这2个月左右的时间，你被限制你的所有的这个行动在你自己的房间里面，当然后面可以在小区里面的花园里面走走。在这样的环境里面，你想任何人待得久了，他其实的那个心理状态都是非常非常的差的。对，但你属于那种比较强悍，咱不刚聊过 resilience 吗？你都感觉到心理状态差，可以想象那些本来心理状态就不好的，或者老年人连手机 APP 点菜都不会的，就麻烦了。艾瑞，你的家里人还有很多在上海吗？有没有没一些有，朋友？我的一些远房亲戚在上海，对，他们说，他们那个小区还比较有秩序，就是没有特别没有发生物资的短缺呀，但是他们对这个统核酸是深恶痛绝。讲到物质的短缺啊，那个确实啊，应该这么讲，就是说，我的朋友当中，这个饿肚子的，我直接认识的朋友当中，饿肚子真的也没有，但是呢，当物质到最后就是几乎快用完了，心里面那种很担心的那种情绪有，而且对我来讲呢，有个特别的一个印象非常深刻的东西是什么呢？就是我大概把这一辈子是这段时间吃了最多的土豆。因为你知道啊，因为那时候在封在里面的时候啊，是，政府发的那个小，不是说是居委会啊，发那个东西里面肯定都有土豆。对。然后你那个时候买菜呢，是买的是盲盒，你知道盲盒什么意思吗？盲盒就是你不不准挑，知给啥道是里啥。面是就不知道什么啊。东西，他就说，哎，大概是做什么东西，然后100块钱或者是80块钱，你买一堆素菜回来，你打开一看，里面就3颗青菜，剩下都是土豆。我的天 哪！没有，当然这个是有点夸张啊，有明些白。西红柿啊什么，但土豆是最多的。我想所以问说，一句，你太太当时跟你一起在上对啊，我也非常感太太兴在趣。美国，我太太在美国，因为爱尔兰人据说是比较爱吃土豆。我刚刚在说呢，对啊，我跟对我爸爸住一起，然后呢，我们就千方百计的想着各种办法。
来怎么吃土豆，对吧？早上煮土豆，中间炒土豆，晚上炖土豆。对对对对对对对，然后土豆汤，对吧？然后这个那个罗宋汤里面放那个土豆，嗯，然后呢那个土豆沙拉，还自己拌那个蛋黄酱，拿个蛋黄去拌蛋黄酱，嗯，然后吃到最后，我就跟我爸爸说：“我说我怎么有一个爱尔兰人的感觉啊？”嗯，真的是找到了爱尔兰人的感觉，是，对对对。所以这呢，所以说呢，应该讲说这个物质供应确实没有挨饿，但是相当长的时间选择很有限，嗯，所以呢，至少我的很多的认识的朋友或者是亲戚当中，很少碰到说对这个做法非常支持的，这也是事实，嗯啊，这是事实。我想问一个比较尖锐一点的问题啊，嗯，就是在你接触到的你周围的上海普通居民里面，他们觉得这是我应该为疫情做出的牺牲呢，还是想的就是你们这些人就是领导或者是你这个安排是哈高八高，就完全瞎了。那个上海话上来了，我听着哈高八高。隔着确实我认为很多人的判断说这个事情是哈高，嗯，乱七八糟，嗯，听懂了，乱七八糟，乱七八糟。为什么是这么讲呢？因为大家都觉得啊，就是不是大家吧，或者说很多人，大概70%吧，老人可能稍微不一样一些，嗯，绝大部分年轻人呢都觉得说，奥密克戎作为这个变异的那个病毒，对，它其实的传的范围是非常之广的，嗯，是。那你如果今天封了，就算能把它清零，嗯，你怎么保证明天不清零呢？对，嗯，其实啊，就我再讲个例子啊，就说我住的那栋楼呢是一个30多层的一个高层。那每一层我们就算平均有3家到4家的话呢，那差不多100多户人家。那我们那个楼大概在封了以后的一个月左右全是阴性，每一次测都是阴性，嗯哼啊，但是到一个月大概零几天的时候，嗯，忽然在我们那个楼的里面出了一个阳性。哦，你说这个阳性哪来的？莫名其妙，简直莫名其妙，对吧？就是怎么会，啊，这个阳性哪来的？嗯，那然后呢？就最这个疯狂的是呢？然后那当然，其实我觉得我们的楼的那个整个的大家素质都还挺高的啊。大家都说：“哎呀，你不要担心。”然后你看你有什么需要，我们你家里不能帮忙，包括你帮忙什么，我们都能说。但是也有很多人就非常的这个好奇，但是在这个在欧美不会这样。说你到底买的是什么东西啊？你快递里面买了什么呀？我们都查查看，说这个快递的，我们有没有给你买同样的快递？就是不是快递带来的？对，是不是挪威三文鱼带来的？对对对，就变成好像每一个人都想变成一个 virus detective 那个样子，每个人都想当侦探。对，所以说这一例以后有没有把你们整个楼拿去隔离？有没有进方舱？当时就在隔离的时候嘛，但是没有进方舱。然后那一家，然后当时两个大人带个小孩吧，或者两个大人带两个小孩，我不知道，就进了方舱。而且那个时候的那个方舱的条件真的不是挺好，嗯，那个就是大筒舱，然后那个地板在摇啊，等等等等那样的情况，嗯。我们整个的小区当时其实是本来大家是容许下楼到这个大楼的 lobby， 嗯，取东西的，嗯，对。但是从那个时候开始，就是每个人都规定住在自己的房间里面。嗯，哦，连房间都不能出，对，很久是不能出房间。你知道我做了差不多有大概一个半月的大白，哦，你还当了大白，大白，对对对，啊，这个应该把那个大白照片以后下次拿出来这个晒，没关系，回头传给我们，我们回头配上，随便拿一张都可以啊，谁看谁看你是这里边哪个是杨天先生，哪一个都可以，肯定是最高的那个，最高的那个，没有那个，其实当时大白主要做什么事情呢？就是大白是。最重要的一件事情，嗯，是每天去这个门口，去那个叫不是大楼的门口，是去小区的门口。我们大概有15、16栋楼吧，嗯，到小区的门口，把这个楼里面大家所采购的东西、团购的东西，嗯，然后用个推车把它推到我们这个楼里面，然后一家一家的把他们送到门口。嗯嗯嗯。其实这个工作，你看100多户人家买了那么多东西，其实这个工作还是蛮累的。嗯嗯。第二个工作呢，就是核酸。是，然后做核酸，大家这样排队那样排队，人和人之间不能交流，到楼梯里面去控制这个电梯，大家不能坐同一个电梯，嗯，等等等等，这个差不多我是做了有一个半月，然后呢，大概每周两次，一方面呢，我也是觉得这个事儿应该做，因为我也得到别人的很多帮助嘛，明白，一方面呢，那我也是觉得就是说这个才能够让我到外面去溜一溜。对，利用这个机会出去溜一圈。对，我觉得这个体力是真的值得，因为这个溜，你没有被关过这段时间的人，他是
不太能够体会说你如果在那个花园里面，哪怕在花园里面能够走那么几圈的，是那个那种人的那种放松或者跟大自然接触的感觉。所以我的一些朋友啊，就是说这两个月就是被判了两个月的有期徒刑啊。我觉得这不夸张，那也就是这样，对不对？拘留。专拘留两个月。不过啊，最后我们在海外啊，大家都知道海外华人嘛，啊，这个 too young too simple, always naive。嗯，我们看到了一些这个消息啊，说这个上海市政府其实这个事儿做的挺好啊，最后啊都是居委会干的啊。咱们看一看一段视频，上海人民的心声。今早听到一只老震惊的报道，讲上海搿趟疫情勿是政府封小区啊，是阿拉上海居民自愿封了屋里向啊，勿得了哦！没想到上海2500多万的居民介团结哦，侪想了一道起来。喏，为了勿拨上海添麻烦，阿拉自家拿自家关起来，勿但自家关，阿拉还叫医院、商场、公司一道关脱。那么伊拉真的听闲话哦，真的全部关脱嘞。那么吃的么子买不到了，不要紧啊，饿了该啊，毛病看不了嘞，不要紧啊，病了该，帮疫情比起来，搿眼才算啥啦？对勿啦？想到自家还会得逃出去，还叫人拿个铁杆拿小区围起来，搿其实自家拿自家封起来了嘛，就要有的老干饭的样子呀，那讲是吧？阿拉声明哦，搿所有一切侪是阿拉自家自愿的，帮啥人侪勿得假的哦。那么上海疫情也快结束了，想想搿段辰光，自家为搿城市做出介大的贡献，真的是含着泪水要帮自家颁个年度贡献奖。阿拉哎，要给大家颁个年度贡献奖，我觉得这不为过。我们所有的大白啊，所有的居委会人员，包括杨天先生这样的，都应该给他颁个年度贡献奖。但是你看到这段视频啥感受？大家都知道嘛，这个视频是在调侃嘛，是对吧？是，应该这么讲。其实比利，你在这个视频之前，你问了一下说，说这件事情到底是谁做出这样的决定？那我相信，应该是市政府做了一个总的决定。明白。然后呢，既然市政府做了一个总的决定，而且呢下了一个军令状，说你们不能够让这个疫情再次有反复，是在这样的情况下呢，那我想区里面就很容易把这个军令状呢加了一层啊，层层加码，跟居委会跟那个街道说，街道，哎，你们如果出了这个我就撤了你。对对，明白。然后街道再跟居委会说，如果你们这样做我就要怎么怎么样。明白。那每一层都多加一层保险因素，那到最后就惹起了这样一个人民怨沸腾吧。嗯嗯，应该是我是这么理解的。因为其实我们经常之间有比较嘛，说哎，隔壁那个小区怎么这样，因为不是一个居委会的，隔壁小区怎么样，那居委会他也很难回答。嗯，他也很难回答。那他就说，哎呀，这个事我不知道，也是居委来，这是街道来说。所以说从这个体系或者说体制的安排来说，发生这样的情况，层层加码情况，我觉得非常正常，很正常，非常正常。中国从来它只要它是一个金字塔型的一个权力结构，就是权力是自上而下赋予的话，中国以前有句话叫“楚王好细腰，民间多饿死”。我只是喜欢一个细腰，结果底下的官员就是让这些女的全部都把腰拉得越细越好。还有很多人是自愿的，对吧？很多人是自愿的，所以我看那个音频那个视频的时候，我有个感觉，那个小女孩可能是唱苏州评弹的，她说话很有韵味儿，对不对？而且她那个上海话是带苏州口音的。对，哦，是吗？我们都听不出来，外地人听不出来。我感觉有点，那最后这几句话，不过我自己觉得啊，在这个疫情之间，因为大家都关在家里面嘛，嗯，所以每个人的这个演艺才能啊，都得到了非常好的发挥。对对对。然后很多那个我以前都不是这个圈子里，然后都天天在做抖音啊，天天在发各种各样的笑话，演的挺好，还哎呀，还真的演的不错。所以我有的时候觉得吧，可能中国的创造力啊，也不像很多人讲的那么缺乏，就是憋出来，你要把憋出来，你憋出来，憋出来，你是唯一的跟外界有个交流嘛，人总是要交流的。你把它关在里边，我要是再不往外发信息，我就没有交流了呀。对对对。但是呢，有一点我们还没想明白，海外的情况我们对国内也不是这么了解。那有一次我在吃饭的时候跟大家聊天，有人就说，哪儿挡不住这个疫情，上海都能挡得住。上海是中国经济最发达，医疗系统最牛叉啊，老百姓
最顺从的一个地方之一。对，最后如果他们搞成了这样，那别的地方就大家觉得就兜不住了，可能会。您作为您在海外工作、学习、生活过这么长时间，您又经历了这一切，你觉着上海是不是本来是有别的办法能够不搞成这样的？我觉得根据这个奥米克戎的这个，我看到这个关于奥米克戎的这个传染性啊，嗯，传染程度那么烈，我觉得其实上海很难避免这个大规模的爆发。我举个很简单的例子啊，那个每天我们都做核酸，对不对？你想没想过2000万人做核酸？嗯，你只要在这个规程当中有万分之一的失误，嗯，你就有可能每天有2000个新的案例。哦，很可能啊，那就是说明你测核酸本身就成为一个新的传染源。我比如举个例子，而且核酸本身就有假阴性，对，就是它不一定，就是你已经感染了，它不一定测得出来，这是完全可能。所以说我举个很简单的例子，就比如有一次我在测核酸的过程当中，然后我就明显的感到他们拿那个棉签在捅喉咙的时候啊，他手指就碰到我的嘴巴了。手指碰到嘴巴，我碰到我的嘴唇了，明白？那我当时就对，这个很容易传播。后来我当时就跟我太太通电话，我说：“哎，美国这个核酸是怎么测的？”我说：“我就把这个事情一讲。”他说：“美国这个测核酸，他是把那个手套就测一下，就换一个手套，对，重新再穿一下，对吧？对，你们都有关。当然，当然，上海他是没法这么做的。你想，他一天测多少核酸？他如果测换手套，那他且做不完呢。嗯，所以他就是每一次拿那个消毒液手上一喷。”洗洗再来做这个事情，一喷洗洗再来做这个事情，那就难说里面有，你就难说，很难，就很难说这个事情就是在做核酸的过程当中没有这个传染这个问题。嗯，那你想2000万人，哪怕有个很小的比例，它是这样传染的，是，对，哎，这个事儿说实话，作为一个文科生，我都能想明白。张文宏医生，我相信也能看明白哈。最后好像是北京来的这个叶才德叶大夫，北京这个丰台铁护营啊，铁营社区的医生指挥整个上海抗疫，上海老百姓怎么看张文宏和叶才德？这个前面我跟 Eric 在聊天的时候，其实上海人对这个上海或者说江浙这边的人吧，其实还是就是他自己内心有一个亲近感。而对外来的人，他本来就有一个，怎么讲？就是叫排斥性。哦，上海爱用本地干部是这个情况吗？也不是说政府，是上海人的上海整个普通人的这样一个感觉。因为以前小时候这个都说嘛，这个除了上海以外，其他人是外地人。啊，都是外地，说上海人都是外地人，这一点其实让我们外地人这个心有很忐忑。我去上海出差，全国各地出差，只有上海出现了这个情况，就是我到那儿以后，只要现场有上海人，他俩之间说上海话。对，但是如果我去广东，我去江苏，不会。不，他现在这个情况要好好很多，好很多，比我们小时候要好很多了，是吧？现在上海经常你讲上海话，人家听不懂，你讲普通话谁都听得懂。这个我们在单位里面讲。对，我们。但是你要到了这个上海的顶层，这个金字塔的顶层，你要弄一个人来管我的时候，这个人应该是上海人，或者是应该是比较舒服，比较熟悉，对上海比较熟悉。那所以说呢，我认为啊，就又回到刚才那个问题，我认为呢，其实。整个的上海对这个一个外地人，特别是一个没有这个是什么 approve 过的这样一个外地人，他其实我相信本来就内心有点排斥。你说的 approve 是指他没有专业资质是吗？就是或者说他的 CV 啊，他的 resume 啊， track record track record 啊， track record 不够，这是一方面。凭什么来管？你凭什么来管？就是，哦，这意思，这是第一个。另外还凭什么北京来的就够了？还要别的理由吗？我刚才可能没讲清楚。上海人从历史上他就有个优越感，对，他和香港人有点像，就是我是最早接触西方文明的。明白吗？所以他本来上海人，他在这个圈子里他就有一个优越感，所以你要让一个上海人管上海人，他能接受。你让一个外地人，就是我们今天讲，就是出了上海就是外地人，对，你让外地人来管我，我就不太。我觉得这可能是一个民间的一个因素吧。那当然第二个因素呢，确实上海那个基本上所有的上海人对张文宏医生的这个很多的这个他的判断和他的对这个整个东西的解读和他的沟通能力，上海都是很认可的。嗯，明白。那其实说实在话，您刚刚讲到那个另外那个叶先生，我都不记得我知道叶先生长得什么样，我也没听过他直接说的什么。哦，叶先生的这个照片，我们导播回头可以给他上一下。叶才德，财务财富的财啊，道德的德，
啊，不过没关系了，但没关系了，对，嗯，所以说呢，其实我相信很多的上海人，当然都写了很多段子啊，然后也讲了很多这个调侃的话，但是我相信他们很多人都不知道这叶先生到底长得什么样子，明白？所以说这个里面本身可能我认为沟通里面也是本来就会有问题，是，嗯，那么而且呢，我觉得最关键的呢是大家都觉得。或者绝大部分人都觉得说这个封城不能解决这个问题，嗯，而他们认为，哦，这我出乎我的意料啊！我认为绝大部分老百姓都是支持封城的。我只能说我周围吧，小样本对吧？你们小样本，小样本，对对对。我只能说我的周围吧，我在我的周围，我觉得70%的左右的人是不支持，嗯，然后我觉得大概差不多有10%的老人可能会支持，嗯，对，因为他们是，然后还有20%可能就没有态度。人有一个情景选择，就是当这件事情和我关系不大的时候，我希望这件事情对我越安全越好。对，比如说我是一个南京人，或者说我是一个安徽人，那我可能觉得你上海你越封的越好，越封的紧越好，我安全了， 对吧，他可能就会支持这样的。老年人也是，老年人你如果一旦泄露出来一点，对我有生命危险的，对吧？但是年轻人的话，他肯定会这样想，这事儿对我来讲不就一个感冒吗？对，嗯，对吧？然后我付出那么大的代价，甚至有的人要倾家荡产的这样的一个代价，对，他就会想不过。然后他在这个情景下，他就会做出一个判断，封城他解决不了传染性的问题。但我想从专业的角度来讲，这个封城的话确实解决不了。哦，对，他是医生，我想起来了，因为在美国的 CDC 的这个研究中间。到了 Omicron 的话，尤其是到了 B4B5 的话，它的传染性比麻疹还厉害，哦，麻疹你都封不了，你怎么可能封得住这个呢？所以我总觉得这里面它是一个政治性的任务，它现在不是一个基于科学的一个判断，说我要怎么怎么样，它是有点想显示这个我们人民战争的威力，就是你看，你们都说控制不了吧，我就给你控制，给你一个看看。当然他这样去做下来的话，他确实可以把这个传染率控制得很低很低。对，确实是一个非常漂亮的一个答卷。但是呢，数字好看。数字很好看，但是背后的代价，对，你就被那天我们聊的，你就是一个螺丝钉，对，你就被牺牲掉了。所以说这个有个讲法嘛，叫不惜代价嘛。对，要把你就是代价，对吧？哎，不惜代价，我们就其实讲到代价呢，其实我还是反过来讲，就是大家那个对上海的这个政府在这次作战中，虽然批评很大，嗯，但是呢，我应该讲总体来说，对于上海本地的居民，嗯，特别是你住在一个小区里的居民。他的日子是很难熬，但是能过的。嗯，哦，讲到这个很难熬，比如我就举个例子吧，我是很能抗压的，对不对？是，嗯。但是就在关到一周，那个一个月以后，我得了带状疱疹。哦，天哪，那个我也得过，中国传统话叫拦腰龙，对对对啊，那个特别可怕，对，那个特别可怕。然后疼了以后，你就好几天都睡不着觉，一个星期左右睡不着觉。那后来我就那个拍了照片去给医生朋友看，然后医生朋友还专门叫护士什么把药给送过来，嗯。他就讲说这个跟压力大有关系。对，我当年得就是压力大，是的，是，对吧？那其实我本人没有感觉到那么压力大，嗯，但是其实你在这个 subconscious 这个里面，你会是潜意识里面，是，其实你是有压力的。好，那最后回过来再讲，其实呢，就说我自己觉得，其实对大部分的上海人，特别是就哪怕是外地到上海来工作的正常工作的人，他住在小区里面的，他总体来说都还可以，因为本身小区比较大嘛，他团购什么也能安排。嗯，居委会应该讲，在真正碰到困难的时候，他也会帮大家解决一些问题。那当然，居委会我认为是生计呢，他没工资了。对对，所以说生计有问题。对，就是说那生计呢，这个好像到现在为止，就真的连这个钱都拿不出来吃饭的，那倒也没有。嗯，这个是另外一个我们讲次生灾害在讲。嗯，但是我就举个例子，特别这个在这里是特别遭罪的是什么呢？就举个例子，是我们那个楼里面的那个清洁工和我们叫 doorman。嗯哦，门房啊，因为本身他们不住在小区啊，他们本身是住回家的，每天上班的，他怎么往返呢？他没法往返，他就封在里面，锁起来啊。哦，就在门房里待着了。对，他待着了，他待着怎么办呢？那我们最后来我理解啊，他们就到那个本身那个小区的那个车库地下室去睡，放个席子，放。哎呀天哪，我们就给点毯子，捐点毯子，就这么睡。那不是一天两天，那是那么久啊。嗯，吃饭也有问题。那我们从这个角度来讲呢，其实我觉得从这就是我觉得上海的那些居民啊，包括我就包括外地来的那些居民，
我就觉得说居民其实人性还是非常好。那当然。然后我们做的是什么呢？就是我们怎么安排的呢？我们就说好，我们有三小楼，小区里面有三位，哦，这个楼里面有三位，然后每一家负责两顿饭，轮着做。做完以后，至少说我们保证一荤一素啊，居民互助，居民互助，太令人感动了。对，所以说呢，从所以他们所以说这一帮就这一些外来务工人员，在我们的小区里面，在我们楼里面这些务工人员呢，他们应该说还是得到了我们的照顾的。是。那还有比如说我听说有一些，包括我们也看到说，有一些不住在小区里面，他以前住宿在单位里面的那些务工人员，他一旦他在封到这样的时候，又没有居委的帮助，他们又没法出去，三五个人也没法做团购，那真的就有饿肚子的。啊，这个肯定有，我身边认识的朋友就有，对，有，还是在一些大公司啊，大公司上下班的时候，交接班的时候，他是这样，宣布啊封的那一刻。你在哪里你就不能动了，在家里你就不用来上班了，在单位的你就不用回来了，就地打地铺，有啥睡啥，有没有吃的再说啊，根本就顾不上，所以有很多就属于这种情况，那真的是非常的悲催。